说到漫威的最弱反派，大家第一时间肯定想到了洛基，脑海中浮现出洛基被绿巨人各种蹂躏。但是我心中的最弱并不是洛基，而是被漫威吹上天的人物，漫威准备塑造的最强反派。但是首次登场就被观众喷烂，扮演者更是被警方逮捕。今天我就为大家盘点漫威宇宙中我心中最弱反派 TOP 15。第15名，冬兵。冬兵作为一个漫威世界里一个亦正亦邪的角色，起初冬兵和美队同为咆哮突击队成员，后被九头蛇组织改造成为一个战斗机器。他拥有着极高的战斗能力，可以熟悉地运用各种武器。虽然脑袋被九头蛇植入芯片，但是还是可以应对各种突发事件，也具有一定的思维能力。巴基也有着逆天的虚命技能，可以通过冰封自己达到延长寿命。在美国队长3内战里成为电影的反派，也具备和各路超级英雄打个五五开的实力，更是各种技能打得美队还不了手。因为在九头蛇的控制下，冬兵杀了很多人，其中就有钢铁侠的父母，还有黑豹的父亲。黑化了冬兵，就连钢铁侠也不是对手。在美队的助攻下，打得托尼节节败退。但是后期洗白后的冬兵可以说弱的一批，被钢铁侠一炮轰碎了手臂，最后只能逃到瓦坎达寻求黑豹的帮助，主动要求冰冻自己。再次苏醒的冬兵便已经彻底摆脱九头蛇的控制，也在瓦坎达过起了隐姓埋名的生活。按照实力来说，巴基前期真的很强，一个普通人会和各路超级英雄打个五五开。但是后期随着洗白，实力也是被编剧不断削弱。第14名，神秘客。神秘客作为蜘蛛侠英雄远征中的反派，可以说作为一个普通人已经很成功了。他是不具备任何超人类的能力，他本身只是一位电影特效师、舞台幻视和魔术师，同时也是一位高级催眠师，利用各种特效场面把蜘蛛侠忽悠得一浪一浪的，成功的凭借着自己的高智商把小蜘蛛玩弄于股掌之间，最后更是把小蜘蛛在公众面前伪装成了一个反派，而自己也如愿的成为了受人敬仰的超级英雄。他的能力其实就是各种忽悠，但是神秘客的实力只能说是弱到极致，最后被拆穿的神秘客也是被蜘蛛侠送进了监狱。第13名，贾斯汀·汉默。贾斯汀·汉默初次登场在《钢铁侠2》里，在电影里他是钢铁侠托尼的竞争对手，也是一直把托尼当成自己的一生之敌，一直想要打垮托尼的史塔克工业。为了打压托尼，不惜帮助边索越狱，并让边索成为自己的武器设计师，并制作了大量的战争机甲，可以使用利用无线电控制的战争机器。但是贾斯汀·汉默也是一个有钱的笨蛋而已，仗着自己的战争机器准备打压托尼，最后却惨遭边索的背叛，战争机甲也不受自己控制，最后也是落了个人财两空。这个可是漫威里面最 low 的反派了，没有之一。第12名，金并。金并在蜘蛛侠平行宇宙中登场，金并的父亲就是黑社会的一个小头目，最后在黑社会火拼中牺牲。父亲的死也让金并对这个弱肉强食的社会有了深刻的认识。最后他凭借心思缜密和惊人的力量，也是成为了美国最大的黑帮头目。虽然身材臃肿，但是全身90%都是肌肉。在儿子被暗杀后，金并也是差点引发了第3次世界大战。这个不是金并多有实力，而是他的对手遍布全球。儿子死亡后的金并也是为了成为黑道永远的王，亲手杀了自己的老婆。我真的是直呼牛逼。金并在漫画中的设定也是实力强悍的，有着惊人的力量，可以一拳打穿一道墙。他也是夜魔侠和蜘蛛侠的头号死敌。在18年索尼出版的蜘蛛侠平行宇宙中，为了复活自己的妻儿，想要强行打开平行宇宙，手下更是有着章鱼博士、徘徊者还有绿魔等强者。蜘蛛侠前来阻止，也是被金并一拳结束生命。但是最后也是被第2代蜘蛛侠迈尔斯还有其他平行宇宙的蜘蛛侠成功阻止了金并。但是不得不承认，金并作为一个普通人能有这样的成就真的很强，而且也有着一拳打死超英的能力。但是架不住蜘蛛侠的主角光环，战斗结束后，金并和相关人员也是被警方逮捕。第11名，铁霸王斯坦尼。初次登场在钢铁侠中，他也是漫威宇宙中的第一个反派。斯坦尼本是托尼父亲的合作伙伴，托尼父亲死后变成了托尼的导师，
为了在军火市场获利，不惜将武器出售给美国的仇敌，最后更是安排世界帮绑架托尼，想要控制斯塔克工业，成为董事长。但也阴差阳错地造就了钢铁侠马克1号。最后也是在世界帮的帮助下，斯坦尼成功获得了马克1号的碎片。随后的斯坦尼也是开始秘密创造机甲，利用从托尼那里偷来的反应堆，成功地创造出铁霸王。但是科学家的水平智商毕竟比不上托尼，铁霸王也是不如钢铁侠。武器是机械手，右手上是一挺20毫米口径软管机关炮，手臂上是6连发的导弹，肩部有反坦克火箭，可以飞，但是使用的是火箭推进。最后也是被托尼利用电击使铁霸王跌落到反应堆，最后引发了爆炸，领了盒饭。第10名，交叉骨，首次登场于《美国队长2》，是模仿大师的徒弟红骷髅的左膀右臂，同时也是九头蛇的主要成员，也是雷霆特工队的一员。在2战时期就已经是美队的宿敌，凭借着超凡的格斗技能，曾多次打败美队，更是在美队2中与卡特和猎鹰发生冲突。最后也是被失控的天空母舰撞到3取1，使交战终止，也造成交叉骨严重烧伤。在美队3中，交叉骨的雇佣兵团队攻入尼日利亚拉各斯的传染性疾病研究所，被美队和寡姐撞见，后又被旺达、猎鹰追击。最后的交叉骨想要利用炸弹背心杀死美队，但是被赶来的旺达短暂控制爆炸，最后交叉骨也是自己带走了自己。第9名，红骷髅，首次登场《美国队长》中。他是九头蛇组织的头目，他也是利用未完成的超级士兵血清对自己进行改造。最终，未完成的血清虽然大幅度增强了他的身体能力，可是他的面部却变得永久畸形，成为了红色的骷髅头。这就是没有主角光环的原因。看看隔壁的美队，注射血清后，不仅力量增强，还越来越帅了。1942年，红骷髅带领九头蛇入侵挪威，找到奥丁存放在地球的宇宙魔方。有了宇宙魔方的红骷髅想要统领世界，美队带领着队伍一路猛攻，最后也是把九头蛇逼到了最后的基地。1945年，红骷髅动用所有武器想要攻击美国，美队偷偷潜入红骷髅的基地，和红骷髅发生了决斗。最后，红骷髅也是被宇宙魔方传送出了地球。在复联4终极之战中还再次露面。当初的红骷髅原来被传送到了沃米尔星，并受到了灵魂宝石的诅咒，在这里成为了灵魂宝石的向导。这应该是漫威超级反派里最可怜的吧，实力很强，最后却沦为向导。第8名，奥创。奥创是复联2里的超级反派，他本是托尼和班纳利用心灵宝石创造出来的人工智能。创造奥创的目的本是为了守护世界，但是没想到刚诞生就发生了错误。奥创认为，想要世界和平，就要消灭人类和复仇者，然后抢走心灵宝石，并来到了九头蛇基地，并招揽了快银还有旺达，并从克劳手里弄到大量真金，想要创造一个属于自己的身体，使自己进化的更加强大。不料却阴差阳错地创造出来幻视，旺达、快银2人通过幻视身体看到奥创的4位，随后便与奥创决裂。创造的幻视也是被赶来的复仇者带走，幻视也是被托尼植入了贾维斯的程序，最后的奥创也是被自己创造出来的幻视消灭。真的不理解漫威的思维，自己创造的东西永远比自己厉害。第7名，一哥。一哥作为银护2中的 BOSS， 在电影中的一哥是个十足的渣男，在各个星球随意播种，想要借此来控制整个宇宙。通过一哥的自我介绍，我们也知道了一哥最初就是宇宙中漂浮的脑子，在数百万年学会控制自己周围的分子，从而创造出了一个星球。他自称为天神，其实准确的来说只能属于半神。电影里的一哥被亲儿子星爵给大义灭亲，竟然只是用区区炸弹就把一哥的本体给炸没了。第6名，泽莫男爵。初次登场在美队中，泽莫也是九头蛇组织的成员，在美队3中是幕后的操控者。他通过对巴基进行洗脑和陷害，在联合国引发爆炸，杀死了瓦坎达的国王，也就是黑豹的父亲，从而引发复仇者之间的战争。最后也用计把巴基、美队和托尼引到九头蛇基地，并把巴基杀害托尼父母的录像带公之于众，从而再次引发托尼和巴基的战斗。完成了任务的泽莫准备自杀，却被黑豹成功阻止，并将其交给警方。第5名，高天尊宗师，在雷神3中登场。他是萨卡星的统治者，拥有近乎无限生命，
同时也拥有强大的再生能力。任何生命体死亡不超过30小时，他几乎都可以将之复活。他也拥有异常强大的心灵感知能力。在电影中的宗师却是最后惨遭反抗者凌辱。绿巨人浩克在复联与奥创一战后，连人带飞机丢落到了萨卡星。宗师趁机控制住浩克。此后的2年里，高天尊利用浩克赚取了很多利益。霍尔和洛基在海拉的战斗中也意外流落到萨卡星，在这里他们全部被宗师控制，成为了宗师手里的玩物，迫使雷神和浩克进行决斗。最后，在女武神和洛基的帮助下，成功的逃离了萨卡星。他们的逃离也重创了宗师的军队，导致宗师面对武装反抗者时失败。最后，宗师和女伴也是被武装反抗者包围，希望反抗者对他网开一面。说不定现在的宗师正在自己创建的决斗场里决斗呢。虽然生命力顽强，但是实力属实一般。第4名，秃鹫，初次登场在《蜘蛛侠：英雄归来》里。秃鹫在电影里被塑造的是很成功的，他的反派形象也很深入人心。作为一个普普通通的年轻人，为了生存，利用太空垃圾为自己创造了武器。他没有托尼·史塔克那么有钱炫酷，也没有美国队长的传奇、托尔的神格和绿巨人的强大，但是他给我讲述了一个人为了家庭不停拼搏的精神。他和他的同伙收集超英的战斗废料，并把这些东西加工成武器进行走私贩卖，目的就是为了养家糊口。在秃鹰发现彼得就是蜘蛛侠的时候，并没有直接动手，而选择口头警告。蜘蛛侠并没有听从警告，秃鹫也就和蜘蛛侠展开了战斗。在战斗中，也是被蜘蛛侠救了一条小命。随后虽然被送进了监狱，但在监狱中面对蝎子人的询问，秃鹫并没有把蜘蛛侠的真实身份告诉对方。从此也可以看出，秃鹫是一个有情有义的人。他作为一个普通人，为了养家糊口，实力也是不咋地。第3名，罗南，初次登场在银护里。在漫画中，罗南是克里帝国的首领，他的实力也十分强悍，手中的宇宙权杖可以释放巨大的能量。但在电影中的罗南手中已经拥有了力量宝石，本来可以轻松的团灭银护，却完美的诠释了反派死于话多这句话。因为自己话多和星爵的尬舞，注意力被分散，被星爵趁机抢到了力量宝石，然后送走了自己。第2名，洛基，作为众神之父奥丁的养子，有着诡异之神的称号。在漫画中的洛基也是有着9届最强法师的称号，是北欧神话中火神和恶作剧之神。洛基原本是冰霜巨人之王老菲的后代，奥丁打败冰霜巨人后将其收养，从小与雷神托尔一起长大。基于阿斯加德的王位，多次与雷神和复仇者联盟交手。洛基拥有超强的体能和力量，能够举起60吨的重物。洛基是仙宫最强大的巫师，他有着许多神奇的技能。洛基首次登场是在复联1中的超级反派，刚出场的洛基便被绿巨人各种爆摔。洛基这个人物的一生很简单：雷神1，洛基死了；复联1，洛基偷走了宇宙魔方；雷神2，洛基死了；雷神3，洛基偷走了宇宙魔方；复联3，洛基死了；复联4，洛基偷走了宇宙魔方。他的一生可以说一直在偷宇宙魔方和死亡之间忙碌。第1名，征服者康。征服者康作为漫威第5阶段的大 boss， 第一次登场就是在蚁人3。看完电影的人肯定第一反应就是觉得康很弱，这个漫威重点培养的超级反派竟然肉搏打不过蚁人。上一次在肉搏中打不过蚁人的还是猎鹰，这个康作为31世纪高科技代言人，居然和猎鹰是一个水平。这就相当于灭霸被一群蚂蚁扒光了衣服，就不能和绿巨人打集体拳，只能和蚁人去打王八拳。电影中的康在量子领域创造的帝国，竟然被变大的蚁人轻松摧毁，军队也是被大号蚂蚁轻松团灭。虽然说电影里的康很弱，但是咱们现实中康的扮演者可是很强的。征服者康的扮演者乔纳森·梅杰斯在现实中被纽约警方起诉，罪名是涉嫌谋杀、殴打和骚扰一名33岁的女性，并且女性的头部和颈部受到了轻伤。被送进当地医院后，情况恢复稳定。随后，梅杰斯也被警方逮捕。随着事情的发酵，梅杰斯代言的产品也惨遭下架。迪士尼方面对这一情况也选择了冷处理，同时也在接触更多的演员，以防万一接替梅杰斯出演征服者康。目前为止，征服者康是我见过最弱的反派，前期被各种吹捧，但是随着蚁人3的上映，让我见识到了第2个洛基。
在你们心目中，漫威最弱反派还有谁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也可以关注我，我会持续为大家带来更好的漫威精彩故事。